因为这场选拔赛，就是为遴选史莱克七怪预备队而举行的。为唐门新增成员，干杯！你们作为预备队员，也是时候与正统队一向熟悉一下。哎呦，他是那个人的。为了让你们加深印象，今天你们的训练就是排场友谊赛。 那我们岂不是死定了？武艺赛开始，开武魂。东阳墨的武魂是彩虹纹。 虽然是兽武魂，却是辅助系，跟七宝琉璃塔一样，具有七种不同的辅助效果。好漂亮的武魂！哼，我倒是要比一比。好美的石吧。 史莱克学院什么时候有过只有两个实验公犯的学生啊？而且还是史莱克七怪预备队的一员。可小桃妹妹的样子还挺重视他的呢。哦，不然我干嘛选预备队员时第一个就选过雨炮？跟我上！ 我的力量魂力都上涨了50%之内，这辅助能力足以媲美七宝琉璃塔了。只要有公牛墨在，整个团队的实力至少能提升30%，尽可能弥补了我们少一名正选队员的差距。 洛尘的武魂是海系的冰原魂，它的名就是冰控。冰之法相，一炮释放风属星期七，压制林洛尘。压制我一个大魂师，能压制掉你一位魂灵吗？这显然是不可能。 我简直是在给我出谜题啊！怎么办？这普通的冰元素。 暂停了，刚才的魂兽是你搞的鬼！小桃姐，不是让我压制林学姐吗？我就用我的方式压制他了。我只是让你释放极致之冰，而让你搞出这么大动静。极致之冰。好了，过雨浩在属性上绝对压制了林洛尘。 林洛尘，你退出这次的比赛，其他人继续。我们现在少了一名正选队员，
池子峰，你先牵制住对面的强者，其余人务必快速拿下对面实力弱者的预备队员，最后我们再合力解决对面的正选队员。 这真是梦啊！姚浩轩的武魂是震天元，吸音波兼具辅助和控制两种效果。我来帮小桃妹妹辅助全场，日色之地，冷色之魂。损坏的超乎想象，不仅是玄子峰，哪怕对弹药盒来说。 我的精神探测也能把我毒药吸进体内去。原来呀！愿意为魂师为魔人，这关的法力很强啊，很强，是吧？雷霆之怒，信息虚弱，好一个辅助控制小浩轩呐！第六阶，追！ 我的雷电属性被削弱，攻击能力都会下降。初代史莱克七怪中的小五，永远的武魂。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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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子峰，以你我二人之力，务必先解除这场的马脚牢。正如此意，以二魂技。我怎么感觉这技能释放出的是尸身血脉的味道？轰！陈子峰的五连尸身魂剑，一种后汉力极其霸道的强攻系技能功。不好，小桃姐被两大阵血围攻了。我派小桃学姐的战术来。贝贝，你和西西一起上，用最快速度解决陈子峰。那我俩也去帮你们小桃姐。好攻之力，隐身之光。第三十，我们先拿下我。
的定义，直接挑明胜局。情之殇，是你都变色了。大咬合，你不是不接受我替代你的队长职位吗？那我就用实力让你接受。凤凰流飞雨，不要帮我挡，挡不住。我这不是担心你吗，楠楠？毕竟是水属性，不会受太多的伤。不会，好王东的冲击就有了转机。我释放完万年魂技，我的魂力已经下降很多了。七对三，就以为赢定了？马小桃，你已经是强弩之末了。七打三。看随成定局，但这三名正选可不会随随便便就束手就擒。擒贼先擒王，一定有马小桃。马小桃，白虎口是正，白虎金刚变，白虎魔神变。新白虎三大魂技齐发，将我的魂力恐怖之极。他现在爆上了气势，是大魂力完全不能比他。他们小团结去了，别管我，做好黄金之王的准备。魂脑袋，趁我绝强的单击攻击，凤凰穿云箭。真是太默契了。
不愧是我们的预备队员。你这个混导师没让我失望。这场比赛让我感受很深，在小学弟的精神探测共享下，我们总能找到最好的出手契机，施展最恰当的技能，那完全是一种行云流水般的感觉。不错，而且我还没想到你们两个二年级学弟竟然有这么强大的武魂融合技。谢谢学长学姐们的认可。接下来若还是同样的战斗，可没什么意思。巡逻臣，你归队，还是戴耀恒这边。霍宇浩、王东，你们俩和江南那姚浩轩对换一下。玄龙，为什么？我们好不容易才磨合。我们刚刚才输掉比赛，您这样不换，我们这边就只是三名正选队员。刚才马小桃队伍就是三名正选队员为主阵容，击败了拥有四名正选队员的你们。况且我是在下命令。小师弟，刚刚你们在对面大放异彩，现在加入我们这边可不是藏私哦。和陈子峰两个强攻系突击，徐学长是全场唯一一个防御系，林若晨是控制系，我王东、肖秀长期走的配合默契。我们队伍虽然整体魂力不如小桃姐那边，但能力更为均衡全面。小桃姐那边强攻系和敏攻系只有四个，二师兄作为魂导师的破坏力也很突出，不过控制系只有半个，阵型攻强守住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他们的第一波攻势会非常强劲。刘二和二师兄也是食物系魂师，也能战斧诸位。第二回合比赛开始。实战是检验一切的最佳方式。欢迎加入史莱克机关预备队，以后大家就是战友了。可惜我们死人是真的够不计较啊，已经有一天我想再也无法再为你动的威。史莱克监察团的责任啊。